Hello everyone, my name is Anna and welcome back to our live stream room. Today I will introduce you our new model.以前我在俄罗斯上班了，2013年，我搬了在浙江大学学习中文，大概8年。第一次来浙江的时候，我觉得很美，人很善心的，饭的很好吃的。回俄罗斯的时候，我想念了中国，所以我觉得，我要跟我的老公来中国上班。现在我是销售经理，有很多俄罗斯的客户，感觉这10年来，我们企业一直在变化，我们的工厂进行了数字化改革，越来越智能。我们的产品外观更时尚，质量更可靠。我就想把中国企业和产品这些好的变化拍成视频或做直播，讲给国外的朋友听。除了企业，我感觉到中国各个方面都变化很大，因为我喜欢旅行，在旅行中可以看到这些变化。我很喜欢在这里上班。我的儿子在这里出生了。我特别觉得中国的农村很美，乡村振兴很成功。我想成为一个分享者，把我和中国的故事，把中国的变化，把中国的内涵分享给更多的外国朋友。我想他们也会给我一样的对中国变化感到惊讶，然后会爱上中国。我爱你，中国！